台风苏迪罗横扫台湾，苏澳地区的最高阵风几乎突破17级，其他地方的风势也非常的强劲，强风破坏力惊人，摩托车被整个卷起重摔，台铁列车被掀翻，连桃园机场停机坪上被固定好的货机也是几乎被强风吹离地面。以下来看一组台湾媒体的报道。 瞬间阵风已经超越气象局最高数值上限17级，强到破表。民众看到傻眼大叫，不敢相信眼前看到的景象。被风吹到马路上的摩托车，居然被风吹到飞天，还重重摔下。可以感受到苏迪勒破坏力超强，笼罩全台，灾情不断。就连南澳和本站台铁货物列车都被吹倒翻。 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这架华航的747-400型货机，它的机轮呢是不断上下的摆动哦。其实它原本都已经被固定好了，但是由于这个苏迪勒的台风的风速实在是太强了，就连10几吨的飞机呢也能吹到像这样子上下不断的摆动。在龙先生家的阳台这里呢，铝门窗是也抵挡不住台风的强势吹袭哦，而且走到里面可以看到呢，整个。 里面是被强风吹得乱七八糟。这里是台北市石牌路一段，公寓顶楼还有一大块土地悬在半空中。这个时候，它再也抵挡不住强风袭击。强风骤雨把工地10层楼高的鹰架吹倒，压在旁边民宅上，房子窗户还挂着残破鹰架，有的随强风摇摇欲坠，一不小心掉落，可能就会被砸中。还有车子整个被鹰架压住，车窗破碎，看起来触目惊心，吓坏附近居民。高雄凤山一间位于7楼顶的庙宇。 上头的观音像不敌强风，底座被吹断，整个观音像应声倒下，只靠一个冷气室外机支撑着。风强雨大，下面民宅岌岌可危。在没有电力的情况下，被强风吹到高速运转，这可是美丽华摩天轮史上转最快的一次。平时转一圈要17分钟，现在目测应该是1分钟一圈，太惊人了。 这个是101的阻尼器，不断的来回摇晃，甚至还出现旋转的情况。台北101稍早表示，这个大楼防震防晃的阻尼器，它摆荡的幅度记录是在今天早上6点59分达到100公分，这其实已经创下了历史记录。